爱让我流连忘返，不敢示弱的岁月，经历沧桑磨练，挫折勇往直前，背着卓越，让歌手他们还在地铁等待梦想的出现。如果人们抛出硬币，就当象征抱歉。和平鸽盘旋空城，落在广场每个角落，似乎在等待年轻男男女女在这里遇见。地平线划过乞丐，出现在午后傍晚，无论是真正还是欺骗，都是为了饭碗。太多的荆棘无法言语去表达，其实我已经很努力。背上行囊，踏上旅程的那一刻，今后的路都要靠自己。